据台湾媒体5月14日报道，以色列国际卫星影像公司于13日公布的卫星照片显示，解放军空警500预警机及空前200反潜机已经进驻南海永暑礁。台军事专家分析，解放军军机进驻南海或与划设南海防空识别区有关。以色列国际卫星影像公司最新的卫星照片显示，空警500预警机及空前200反潜机从机库中被移到停机坪。专家猜测，可能是与近期美军在南海的行动有关。台军事专家、新疆舰前舰长吕礼师在脸书上表示，空前200反潜机是配合4月10日通过宫古海峡，12日穿越巴士海峡进入南海辽宁舰航母战斗群。他表示，解放军辽宁舰战斗群中的 052D 导弹驱逐舰或 054A 导弹护卫舰都有配备的311型主被动拖曳数组声呐，具备反潜能力。空前200反潜机的进驻反映解放军反潜能力向南海延伸。至于空警500预警机的进驻，吕师礼认为，究竟是为谁预警、为谁只管，目前不得而知。但美国智库战略和国际研究中心亚洲海事透明倡议组织在2016年6月所公布的卫星照片显示，永暑礁等南海岛屿跑道机头库上方可见除湿降温的空调设备，就已说明了歼击机的部署早在预化之中。南海防空识别区的划设是迟早的事。台安全部门负责人邱国正日前在台湾立法机构表示，依照以往大陆划设东海防空识别区程序，大陆除了已在南海做数个基点划设，也设三沙市行政区，因此预判下阶段就要在南海划设防空识别区，但目前还没有划设。台安全部门持续关注中。